填土之道有道理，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我想要趁着我还有一点精神的时候，把今天下午没有讲清楚的东西，或者说本来预计要讲的东西，把它补上去。乡下的地方呢，像宜兰这个地方，4点半那些摊子什么就开始营业了。它比台北大概还要早一个小时左右，然后到8点左右吃水饺啊、牛肉面啊，或是那些小店啊、小吃店什么的，或是风雅的小店也是一样，大概就已经打烊了，所以通常在这边就是作息都比台北要再早一个小时左右。其实说我已经吃完饭了，那等一下再洗个澡，今天天气又变冷了，等一下去洗个澡，我就事情就算结束了吧。但是在那之前呢，因为我觉得我今天下午讲的太发散了，而且本来聚焦要讲的主题没有讲到。事实上，本来要讲的这个主题有关于餐酒搭配的部分，我想着重在清酒的部分。本来就不打算讲得很细，为什么？因为我还有很多前导的知识没有介绍。基本上呢，如果不知道这个酒是什么东西、什么味道的话，比方讲葡萄酒，你没有办法判断它是气泡酒、白酒的清淡的，白酒的有酸度的，白酒的厚重的有木桶味的，红酒的一样清淡的，或是酸度比较强的，或是它已经比较偏以它的年纪来讲已经偏老的，不一定是年份越老的酒就喝起来感觉就是越老这个是要澄清的一点，还是要看产区，看这个酒厂的等级等等的。然后你不晓得它是甜酒，那甜酒又是属于哪一种类型的甜酒？清爽的、比较淡雅型的前面气泡是什么气泡？如果你这些都不懂的话，你怎么去谈这个餐酒搭配呢？我说以葡萄酒来讲，那相较来讲，日本的清酒就难度就更高了。为什么？因为以葡萄酒来讲，即便说不能讲，即便不知道了，就是说由外观，其实我们就已经大概可以判断出它是什么样的风味。即便你不是那么的清楚，就是说还没有开瓶之前没有办法那么的清楚判断它的大概的100%的状况，但是你有一点点训练之后，50%、60%大概都还做得到。而且呢，相对于清酒来讲，葡萄酒有另外一个优势，就是说在市场上可以相搭配的食物非常的多，餐厅种类非常的多，这部分我就不用再多所琢磨了。你要吃，不管是简单的牛排，或者是说排餐、套餐，比较高档的星级餐厅等等，你都可以找得到可以互相对应的可以配合的料理，甚至不用到非常搭，都可以吃喝起来都很愉快。然后，如果说你真的要就是餐酒搭配很合适的话，很多酒商也会办类似的活动，虽然他们办也不见得比较好啦但是基本上以葡萄酒和葡萄酒的餐酒市场来讲，它是相较于清酒是成熟许多的。这一点呢，其实不只有在台湾，即便是东方的，就是东方的许多的国家，日本、韩国啊、新加坡啊，或者是这个即便是在南洋，也都可以
南洋或者是纽澳那边都可以找到很好的料理来做葡萄酒的餐酒搭配，而且师傅也很懂啊，而且当然这个葡萄酒历史很悠久了嘛，所以能人者众多啊。可是清酒就不一样了哦。第一个，我还是要再说明一下，所谓的呃日本酒，不要把它简化成为只有清酒，因为日本酒有很多种，清酒只是里面的一种用米酿造的酿造酒而已。由米酿造再蒸馏的叫做米烧酎，它也是属于日本酒的一种。用米酿造的米的清酒或是米的浊酒，以这个为基底去浸泡，比如说梅子、柚子，柚子不是台湾的那种柚子，是日本的叫柚子，黄色的那一种的哈。或者是我甚至还有喝过加那个梨呀、那个不是西方的梨，是属于那种日本梨，应该属于西方的梨啦，那种类型的梨子，就是有一点像那种我们一般讲梨形身材那种梨嘛，pear 吗还是什么那种梨做的那种利口酒，就是加入清酒，他们通常有可能加清酒，也有可能加浊的清酒，浊酒啦，不是浊的清酒。那做出来那个汁那种利口酒的 body 非常的强。我前几天才在网络上看到一个朋友，一个女孩子在问说，她喜欢喝美酒，但是她这方面她还有尝试说，她说她不想要喝米酒为底的这个美酒，也不想，她讲的是台湾米酒哦，也不想要喝whisky 或者是其他种类为基底的这个美酒。你有喝过以 whisky 为底的美酒吗？利口酒吗？市场上有，然后他想要请大家推荐，就一堆人推荐他秋雅或什么秋雅那些东西呢，其实就是用酿造用酒精，然后或者你也可以讲它是本酿造或者比较简单的普通清酒、普通酒来浸泡的。它跟台湾用米酒浸泡那个，当然水准稍微再高一点啦，但是毕竟是量产的，所以台湾可以用手工的优势，或是我们的一些种在深山里面的梅子啊什么的，也许可以跟日本这个秋雅那种相抗衡。不过这要看这个制作人的技巧是如何，酿造的人的技巧如何。而且其实关美酒或者是这种利口酒，有一点很多人可能没有注意到，就是说它的，因为通常会这样做，果实酒都有带有酸度，所以你如何适当的加入甜、糖分，糖分跟甜是两个122合一的概念，但是它们还是有观念上的差异性哦。糖多并不是代表很甜哦，很不甜并不代表糖不多哦。这中间有去思考，你要看，主要是要看你是加在哪里面，这些东西容器有多大，容器里面这个液体里面还有什么别的物质在。比方讲酸，有足够的酸，你就不会觉得它太甜，即便它糖分很多。反之亦然。那你说这个，那如果又酸又甜，不是会抵消吗？他们不会抵消，他们只是同时存在，他们只是同时会去麻醉你的味蕾而已，所以让你会觉得说，哎，不会过酸，不会过甜，但事实上它是很酸很甜的东西。而像这样的东西呢，如果你会辨别的话，再加上酒体的本身它是不同的层次的话，比方讲清酒或浊酒是不一样的，那酿造出来的那个假定是美酒的话了，就是利口美酒的话了，
它的风味也会不一样。我就有喝过，后来我推荐给这个女孩子，我说某一款美酒呢，台湾之前有进，现在不知道有没有进，因为当时坦白讲，我们的团体也拿了蛮多的，因为它是用浊酒，就是酒体基底比较厚的浊酒。你如果喝过很新鲜的浊酒，你就知道浊酒是非常好喝的酒，但是那个前提一定要很新鲜。生的浊酒最好从日本装瓶运到台湾来一个月，最好在一个月之内，不然的话浊酒喝到后面放太久的话，喝到后面会有一点苦苦的，因为里面的氨基酸非常多，那里面有某些氨基酸是属于味道比较苦的味道风味。但是你如果有幸喝到很新鲜的那种浊酒的话，就是我讲一个月之内，或者甚至厂商都会帮你进来，然后你那个清关通关一下就结束。我以前有配合的厂商，他会帮我做这种事情，我们团体的朋友们就可以喝到浊酒，那个浊酒味道就真的非常的好，单喝就已经很好喝了，很浓郁。如果要拿来做成这种美酒的话，那个更是不用讲，那根本就是又酸又甜又酒体又饱满又浓郁，然后你这样喝，那个就是单喝型的很高级的饮品的，而且千万不要不舍得慢慢去喝，因为我讲过了，那个保存期限很短，就变成是你要赶快及早把它喝完。但反过来讲，也就是因为保存期限很短，所以日本你如果注意去看，现在进到台湾的浊酒其实很少，生的浊酒其实很少，浊酒就是要生的才好喝，就是不要再去加热杀菌等等的。可是问题是这个难度实在太高了，而且以这个时间点来讲，日本就会用，但是呃，我记得之前有提到说，日本人很多会拿浊酒来配，会类似像那个韩国的玛格丽那种的去来配烤肉，因为油脂感很强，然后酒体body也够厚，然后浊酒呢，如果你不是谈美酒的话，只是单纯谈浊酒的话，它可加热，就是加温啊，也可以冰着喝，那个那个搭配的范围也很大。但是请记住哦，反正这跟葡萄酒一样，如果它一旦是味道本身比较重的那种酒型的话，酒体比较浓的话，你要搭配的一定是同样口味要比较浓郁、油脂感比较强的食物，这是一样的道理的。就好像你不太可能拿薄酒来这种很清淡的红酒去配一块很 juicy 的一个牛排一样，类似哦，这个都是类推。那讲了半天呢，就是我绕回到刚刚一开始提到的说，我觉得葡萄酒搭餐相对来讲比较简单，是因为它有足够的料理，然后一般人有比较多的尝试，面对于红酒、白酒，这个从业人员也比较多。可是日本的清酒呢，所谓的 sake 在台湾流行，早年代那种喝普通酒，那种大瓶的那种的，温温热热喝的那种，我姑且就不算，那是昭和年代的东西。我讲的是后昭和时代开始就是不明的那些大吟酿啊，或者做的比较细的这种类型的清酒，强调这个曲和酵母的单一化或者是纯化培养，然后酿造过程细节的注重等等的，造就出，然后还有精米机的进展，造就这个精米这个效果越来越好，酿造出了清酒就越来越纯粹，越来越偏向整体而言越来越偏向葡萄酒的白酒，但是他们还是有很大的差异性的哈。这个等到我开始在真正讲日本酒的细节的时候呢，日本清酒的细节的时候，我会逐一的去提，比方讲我会单纯去讲这个酒精度、日本酒度、酸度、氨基酸度各是怎么回事，然后你要怎么去判断出它的酒的变化，还有日期对于酒体的影响等等的，甚至提到再回归再去着重再去提酵母，然后如果一些比较有名的酒米，我可能也会单独的出来讲。
总而言之，你如果能够听完这个，你就会知道说怎么去判断这个清酒了的味道了，再加上日期。好，我现在没办法提那么多，就是因为这些东西其实都要变成一个单元一个单元来谈的，没有办法，呃，就是好像公式一样跟你讲怎么样就是怎么样，不是的，每瓶酒的状况都不太一样。Pro 酒如此，那更容易受到环境影响的清酒更是如此。那我今天其实下午在谈的时候，我有提到这个书嘛，这个书其实因为大家看不太清楚没有关系哦，你只要看到很清楚，它并不是在讲寿司哦，就可以了。它不是在讲寿司，它讲的都是那种呃，比方讲像这样一份料理，里面有好几种，这样一个盘子里面可能好几种料理在里面，然后这个也是哦，这种东西呢，其实你可以把它简单的称为叫做，你讲用西洋式的料理来比喻的话，就有点像前菜、小前菜的感觉。但是呢，它那种前菜就是已经进入头盘了，不是那种什么，你刚到西餐厅，他给你个面包啊，一个蘸酱啊、pate 啊那种小前菜，不是。一在日本料理里面呢，所谓的会席料理呢，它其实就可以跟这个西餐的这种料理有一点类似对应的情形，有一点类似。我为什么会提到西餐呢？就是因为你今天如果说你手上有气泡酒、啊、白酒、红酒，你带到餐厅的时候，你基本上你会去选择料理的时候，你就会，如果你有足够的这个品尝经验，或是对这酒有一点点了解的话，你就不会在一开始就是明明后面有比较清淡的菜在后面上，然后比较浓的菜在前面上，一开始就已经先喝 whisky 或者在喝红酒了，不是不行，而是说你自己当然可以做这样很愉快没有问题，但是如果说是你是要办一个餐酒会的话，通常就是会有一个我一直强调说一个高低起伏、起承转合这种概念有头盘可能就有两种哦，比较蔬菜的啊、海鲜的啊，或什么那种比较白肉的东西啊，甚至有沙拉哦，那个水波蛋啊什么那些，反正这个就看师傅怎么去做，后面才会有味道比较重的东西哦。比方讲，开始可能通常有的餐厅是到第三道的时候就会开始给，如果以意大利菜的话，给面啊，给那种面和肉混在一起那种那种组合式的东西，已经有一点像是半主食的感觉了，然后最后才会上肉类或者是你的。这个时候都比较偏向肉类啦，也有鱼类的东西，但这种调味就稍微会注重，它会跟前面做一个区隔。就在前面，在肉类之前的那些面点啊，假定如果有面的话了哈，这意大利菜，那中间要上最后一道的时候，它还会有一个像寿贝啊，或者是一些让你可以清味道的东西，不一定都会有，但是你自己如果准备酒的话，你也可以留一些酒在那个时候使用，然后最后才上甜点嘛。那整套流程就是说比较清淡到，开始有一点点让你吃饱，然后最后再来一个肉食的东西呢，通常以葡萄酒的话，就是在这个阶段，肉食这个阶段，前面就有一个小高潮了，就是配白酒、葡萄白酒、香槟、葡萄白酒配前菜、头盘这些东西，中间这个面有可能很好吃，你就可能要配上一个中等级的红酒或什么，后面的可能就是味道比较重的肉类的时候呢，或者是野味的话，你可能就要配上Pinot Noir 那种类型的酒，或者是波尔多这种比较厚重类型的酒，或意大利的一些 Sangiovese、Barolo 那种类型的酒，Amarone 也都可以。
通常最后再上的那个甜点呢，基本上我就不建议去搭酒，除非他真的做的特别好，而且你如果真的有心要配甜点的话，你前面的东西就不能太多，因为你吃到后面那个糖类的东西都已经就是你的已经觉得肚胀很满足的时候呢，加上可能有点酒醉，你再去配那个所谓甜点配甜酒，即便配得很好，你也会吃不太出来，那就没有意义啊。基本上甜点配甜酒，我之前也有办过活动啦。那我有请特别现在已经很有名的一个师傅当时来做，然后我们研究了半天之后，配上一些那一次就是一个我记得一个 set 就是全部都是甜点，不一样的甜点，也是有按照浓淡来排，然后配上不一样的甜酒，就是说你吃完饭再过来，或是稍微吃一点东西再过来，前面不会有东西让你去吃。因为我们当时单纯只是一个甜酒甜点的一个 pairing 的一个活动而已。这个我相信台湾应该没有几个人办过吧，但是我至少我办过2场，那还要师傅的配合，因为办这种东西，那个甜点当然不可能随便去找一个苹果派然后就来配，不是找几些草莓然后直接配香槟，不是。我们当时特别去做一道一道那所谓的主厨甜点 chef dessert 那种来配，然后选上不一样产区的甜酒去做组合。我那时候也参考很多资料，然后跟师傅讨论很久，写出文案出来之后，问他能不能做这个东西，然后到现场他要做到什么样的地步，然后他在厨房要做到什么样的地步，然后现场要组合的时候，还可以让大家去看，就是你可以看到人家怎么做，组合起来了，因为半成品都已经先弄好了，然后我在讲解这个酒是什么味道，怎么产区，为什么用这个来搭配，风格在哪里，然后请大家去试试看。办这活动其实真的很吃力不讨好，因为第一真的没有赚什么钱，那要花很多精神。那个即便一个人赚1000块，我都觉得我都不想干。为什么？因为你事前花的成本心思实在是太大了。餐酒搭配，随便配当然可以，但是如果要配得很好的话，其实真的要花很多的心血在跟师傅在沟通，因为你要记得，所谓餐酒搭配，重点呢还是一定在餐上面。然后餐怎么跟酒能够合？你酒有很多选择，可是餐师傅做得出来做不出来，或者是他做出来的味道能不能符合你的需求，那都是你要去思考的。或者师傅他愿不愿意配合你？他如果就叫你点一下菜单上面有的东西，然后你要来做餐酒搭配，这是台湾的厂商最常做的事情。那当然太简单了，那真的非常简单了。而且，即便是没有，就是没有很用心去做，它也不会搭得太差了。因为你葡萄酒一路喝起来就会气泡酒、白酒、红酒，很清爽的红酒，很浓的红酒这个如果有的话，最后再一个甜酒，那种排列那种本身就已经有高低起伏了。那你菜的部分只要稍微再注重一下，即便没有很大，但是它们的调性是一致的，你就不会觉得说好像哪里怪怪的感觉。可是清酒就不一样了，所以我这个额外多出来的这个算是节目嘛，主要是要提的就是说，各位看到有这样的东西，这样的料理在，这个就有点像是他们的会席料里面的所谓的类似像8寸那8寸你可以把它当8寸是25×25，本来是一个盒子状的这样的一盒一盒，他们叫这个要怎么讲？扇一个月字旁一个和善的善，类似像这样一道，这样叫一品一扇的这样的料理。但是它的料理就各位可以看到，它并不是里面就只有一种，不是只有一种，它可能有好几种在里面。
通常这个所谓的前菜就，其实在西餐也是这样啊。我们去吃星级餐厅啊，或者是一般比较等级比较高的餐厅啊，其实你不用每个礼拜都去吃，你大概一季去吃一次，其实就差不多了。为什么？因为他们会去改他们的菜单。为什么？白芦笋就是什么时候吃，然后这个秋季就是吃什么鹌鹑或什么那些东西，就是它有一个季节性的一个规范在那边。所以你今天，嗯，如果你是每个礼拜去吃，那你那一阵子吃的东西可能味道都差不多，不会有太大的改变。你勉强去拿没丢席时间不对的东西，那可能是库存或是品质次一点的，吃起来就没有意义嘛。同样的道理，日本的菜肴，所谓会席料理呢，就是它会有一个小前菜，小前菜呢，你可以去类比那种我刚刚讲说 pate 啊，吃面包什么的，但是日本那个通常都是可能有一点酸酸的啊，云丹，那叫云丹吗？还是什么？反正那种呃渍物酸酸的那种类型小东西，让你吃的开胃，然后你这时候你就可以开始喝清酒了。如果说你想要做搭配的话，可以喝一点简单的本酿造，甚至稍微好一点的银酿都可以。为什么？因为那个本身的味道就已经比较清爽，然后再配上这个前菜有酸度这样的东西，小前菜了，小他们叫先付哦，小小碟的东西，先付钱那个先付哦，然后你就可以就可以这样喝啊，或者是吃一点那个反正你就跟师傅讲，给你一点小菜，然后你就等人的时候就可以开始吃喝喝啊，但是那可能就是不要把它自己弄得很饱，或者喝的太多，就是纯粹是开胃。然后通常接下来就会上八寸，通常有了八寸在比较后面，但是我在台湾吃到了，就是说通常就会有上八寸，八寸就是像我刚刚讲这种各种盘子，它就不局限只有25×25这么大，25公分乘以25公分这么大的这样子一个盘子。它其实意思就是说，我现在上了这一抿，这一盒这一抿的这个料理呢，就是代表现在这个季节有的山珍海味，但是呢，这个都是有处理过的东西，里面甚至可能有一点炸的，有可能有一点腌制的，有可能有点甚至有一点烤的，可能都有可能哦。烤竹笋难道不是烤的吗？我就有吃过里面有竹笋的春笋的东西，然后比方讲大家应该也吃过吧？比如说在涂上因为我这耳机刚刚有点mislink 掉了哈。我有吃过那笋子上里面就是他用那个明太子啊，还有美乃滋啊什么去当做那个蘸酱，就去烤出来的啊，这很好吃。然后这时候，所以这个时候这个阶段你就可以配呃纯米吟酿或者是纯米，特别纯米也可以。就是说，因为这种小菜啊，通常都很细致，它的风味都非常的细致，所以你如果能够，它这个也有季节性哦，所以你如果你要选上，比如说你这是有秋蟹或下酒的那种夏天的酒下酒这个他们就可以配合的很好，然后你吃起来呢，就如果师傅先跟你讲说里面有多少种料理的话，因为一份里面它等于是在这个方寸之间呢展现出现在这个季节的风情，所以你甚至可以配2款酒都没有问题。如果你了解你酒的滋味的话，我再强调一次，你要重点是要了解酒的滋味，不是去了解酒的等级，因为酒的等级很高，它可是可能配不起来，或是酒的等级很低，它可能反而配得更好，这不一定的我要怎么说呢？也有葡萄白酒是比葡萄红酒要贵的很多啊。但是你在搭餐的时候，你会因为价钱的关系，所以你把红酒拿来配海鲜吗？不会啊。
你还是会按照那个味道来做搭配，一样的意思。首先你还是要懂酒就对了啦。然后8寸完了之后，通常就会上生鱼片。这个我讲的是生鱼片哦，不是寿司哦，是生鱼片哦，也是季节性的生鱼片，他们叫刺身嘛。然后这个时候你配上生鱼片，就是可能换另外一种酒来做搭配。如果你就搞刚的很细致去配这些东西的话，或者是你就要选好酒，就是呃可以这个酒的调性就可以配前面从8寸到这个刺身都可以搭配，那也可以这样去选。那刺身就是季节性的鱼嘛，然后抹那个山葵什么的，所以每人一份，那个也不是一个大份，通常有大份的啦，但是也有那种一人就帮你弄好一份一份，因为日本料理就2种吃法，一个也有那种一次就上来一大堆的一大盘的那种大家一起吃，然后比较精致是会上一份一份给你的，呃，那叫什么一菜吗？还是叫一名？我忘记了，反正就是它是也会一个一个给你，那你就可以沾自己的东西，这样慢慢吃啊。那味道还会跟你讲这个是什么季节性的海鲜的鱼种，搞不好也有蔬菜也不一定啊。还会跟你讲要先吃什么，先吃什么，然后这个要沾什么，这个要沾什么，那种就是属于比较高等级的会席料理啊。然后再往下走，就会可能就是进入开始让你吃比较热的东西，可能煮物啊、煮啊、炖啊、炸物啊那些都有可能，那就是看师傅怎么去安排。通常也是跟季节性是有关的。我很常吃到，就这时候会有那种类似像红烧的这种鱼啊，很好的鱼。然后这时候呢，你如果风雅一点呢，因为你知道后面就开始有热食，你就可以弄一点木桶的酒啊，木桶装在杉木桶的那种酒，去温着来配，或者是你拿单纯的纯米酸度比较高的来配，这时候呢就可以常温或者是有一点温酒来喝。其实在台湾常温，我觉得已经可以应付大部分的这种浓郁料理的状况了，不必特别弄到这种热的那个有些酒，人家一加热就回不来了，所以我觉得常温反而是可以更好去做组合。这个时候的菜基本上就已经让你是，如果你的酒量没有很好，吃到这个程度，就是已经会，因为它不会只有一道，它可能有2、3款，然后甚至对，有可能甚至有3款都有可能，煮物啊、炸物啊什么的，那这样吃呢，再喝上那个酒了，通常已经有人会喝醉了，因为这样整个吃下来就有点像吃西餐一样。最后呢，其实还会有一些东西的，但是我现在讲的很基本的流程，就是可能这时候就会有一个他们叫做强肴，强力的强，肴就是菜肴的肴，强肴，强调什么？就是或者讲时事，时是食物的食，事情的事，一样的意思，就是你还没有吃饱哦，师傅这时候就会准备这种所谓的强肴或时事呢，有可能是大菜哦，我有吃过，这个时候上的是师傅用辣椒，他自己腌制的辣椒去炒那个螃蟹，然后炒出来之后把现煮乌龙面丢进去，去煮出来的东西，那个真的很好吃，这个一弄出来，哇，再配上那个日本酒，有一点温度的日本酒，因为你前面大概酿了喝完，这时候喝这种比较味道比较重的，配上这样的料理，真的相得益彰。然后我还有吃过师傅弄这个呃豆乳，就是用豆浆锅去煮那个日本和牛，然后配那个芝麻酱，然后之后再喝那个酒，日本酒、清酒、纯米什么的，或者是火锅哇，这很好吃啊。寿喜烧我也吃过，就在这个阶段会上，那个叫强肴啊。那如果真正的还是肚子会有点饿的时候，
不过这种料理通常不是说师傅你说够不够，够不够，不是，通常师傅都会先开好菜单，你自己再去决定说那个食物的量多少，然后去选择酒来做搭配。如果那个今天的预算比较多，或是大家比较饿的话，也许或酒比较多，也许我还会再配上一个什么，就是刚刚讲时事，因为前面那比较像强肴，时事就是可能通常就会有寿司，那寿司可能就2个、3个，就这样而已。所以前几天我看到有朋友登那个他去吃什么日本餐酒搭配，从头到尾就在吃寿司啊，那个不叫做，那也是餐酒搭配的，但是那种搭配就是比较在吃板前的寿司料理，那个基本上以这样来看的话，大概只要2款酒就可以搭配了，一个比较轻的，一个比较重的，一个本酿造，一个纯米，大概就已经可以贯穿全场，你不用去想办法拿什么新政14代啊，什么有的没有的，那几米不合多少，那完全没有意义，因为你都会被那个餐的味，某些寿司那饭都这么多了，你这样吃，你觉得会好吃吗？像我刚刚讲这样整个起承转合下来，那个真的让你吃饱是在后面，前面其实都是在吃那个食物的味道，当季食物季节的味道，他们的调味方式等等的。那你等到寿司吃完，也许再来一个汤，那通常都是他们叫汁物嘛，汁是就是果汁的汁嘛，通常就是通常啦，就是味噌汤啦，那可能就煮菇类啊，可能也有煮鱼在里面啊，或者是单纯的豆腐味啊，或者是蛤蜊这样，比较清爽让你喝。我之前在一个熟识的餐厅呢，他本来比较没这种概念，但他后来会帮我搭的时候，我有喝过说让你们解酒，他就是临时改变他的那个搭配，他最后就是用蒜头很大量的蒜头去煮那个蛤蜊，就是蒜头蛤蜊汤。那喝完精力充沛啊，又解酒，有解酒的效果。因为你这时候嘴巴里面通常都是已经很多味道，而且有点酒醉了，所以喝一点这种蒜头蛤蜊汤，其实而且是现煮的，现煮它所谓现煮，事实上也是要再花一点时间去稍微熬一下，让那个蒜的味道出来，蒜吃起来还有一点软软的这样。你看这样的料理多舒服。这个时候，如果你有剩下一点点清酒，任何一款都可以，只要不是甜的就好。你可以倒一点在那个汤里面去，或者请师傅煮的时候加点在汤里面去煮，那会让这个汤更加的鲜美。弄完了之后再甜点，通常甜点台湾的师傅比较不会注重啦，但通常都来个水果而已，来个奶酪啊、水果或什么东西、布丁等等简单的东西。但是日本有些店家就很注重后面这一块，可能是有和果子或什么的，但是这个部分我们就不强调了，因为呃，以甜点来讲，在西方的这种整个宴会席上面呢，是比较重要的一块，算是也算主角之一啊、所以才会有所谓的 chef dessert 嘛，主厨甜点这样的东西。可是在，不管在台湾或者是在日本的这一方面比较少。它如果有的话，这个都不是放在这个菜里面，通常都是把甜点移序是跟就和果子拿去跟这个茶道来做搭配的，而不是放在这样整套套餐里面去吃，因为这样会太累。然后你去算算看，这样整个过程呢，是不是有一个高低起伏？是不是很像西餐的那种料理？然后我个人最喜欢的其实就是这种前菜头盘的东西，因为那个最容易吃到说，这个季节性的东西，而且刚开始吃饭负担不会那么大的时候，就是喝一点小酒，配不一样的这种调味，这个或者是不一样的，可能有蔬菜，有肉类，或是豆皮啊，我有吃过用呃秋天的料理，他当时这个8寸的这个前菜里面呢，我在强调的寸是没有口字旁那个寸哦，因为他强调的是那个盒子里面，在这个盒子里面展现出天地自然的呃本色哦。我那时候就是秋天的时候，我就知道有栗子，然后我还有吃过
里面有一道菜是用那个柿子，新竹的那种，对吧？已经柿饼那种东西，然后它好像夹，我忘记是夹什么，是夹乌鱼子还是什么东西吧？弄起来都是秋天的东西，反正它有调味过就对，就是吃起来好好吃，真的非常好吃。然后配上日本酒，这时候纯米是最合适的。那你淡酿如果华丽一点的淡酿也很好，就是你会觉得说那个就是其实是酒来衬托料理味道出来，好像吃会有季节感，然后你也会有那种餐酒搭配的感觉，而不是板前就只是在那边吃那个寿司，然后带一堆酒过去这样去配，真的差很多。这种这一本，比如在讲会席料理，这一本在讲的只是说，如果在做季节性的料理的时候，需要用到哪些，它有哪些菜，哪些食材是那个时节出来的，然后它可以怎么去做这个烹调，然后可以把它组合出一道，就是反正8寸已经变得有点像是头盘的前菜的那种代称了，然后做出来，你看做出来这样一道，各位看一下，你会不会想要试试看？然后你会不会想用酒来做搭配？然后你又必须思考说，这个要用一种酒还是用2种酒来做搭配？所以台湾人离真正的说，餐酒搭配要做到很好呢，还差得远。一大堆都是寿司店而已，一大堆所谓的 omakase 都只是在强调定鱼料，然后把那个寿司做的，特别是强调一大堆海胆的这种的，我真的是很受不了。然后曾经有一个店，我用这个当结论，有一个店很有名的店，吃一客好像要7、8千吧，他就问我说，可不可以帮他们选酒？我看那个酒单，他厂商提供给他的都全部都是大吟酿，这种什么石田屋啊，什么有了没有？你喝一瓶酒可能1万块钱，然后吃这个料理也要8、9千，再加服务费2万块钱，你有得到享受吗？从头到尾，因为那大吟酿是冷的喝的，然后你这个寿司也是交代说要有热食，他们的热食是喷火枪烤一烤叫热食，他根本就没有那种应该要有的那种，我讲做强窑或者是那种比较味道比较重，或是甚至有烤的是什么东类似像这样的东西，它完全没有，所以你吃起来呢就是吃起来吃完了只落一个寂寞而已，然后寂寞难耐啊，然后荷包钱不在，就是这样子而已，然后就会觉得奇怪，清酒怎么都跟餐都搭不起来，因为你搭不对嘛。我最后做一个结论啊，就是毕竟这种属于会席料理这样子的菜呢，在台湾店家很少，真的非常非常少。所以我以前只要固定有吃到有一家，那是有一个香港的师傅，还有一个也是一个天才的一个台湾人的师傅呢，他做的菜呢，就是呃，他为了应付我的办的餐酒会，每次会开不一样的菜单出来，那他真的是觉得压力也很大，他也跟我讲压力很大。但是呢，每次我们都吃得很开心。为什么？我之后我会举一些我之前办过的那些餐酒搭配的实例来让大家验证一下。我会把那个菜名稍微写一下，有些当时我还有拍照片，可是因为都是十几年前的事情，有些东西那个像照片没有办法那么清楚，那只能跟大家讲抱歉。但是你要现在有一个观念，就是什么叫做餐酒搭配，清酒的餐酒搭配，就算一个合格料理师傅、寿司师傅，就算他没办法做出很多热菜出来的话，但是他对食材的那种了解、掌握度应该都要有。我在中国的上海，我都吃过，请师傅现场，我说我喝这个酒，问他，当然我是很和气跟他讲，因为他好奇嘛，我问他你能不能搭
弄个菜肴出来搭这个东西，而不是只有寿司呢？他说，因为他们后面有厨房，他说那倒2杯酒，然后喝一喝之后，他想一想就跑到厨房里面去，当场就隔了半个小时弄一个热菜出来，不是寿司哦，然后弄起来。不过他有点取巧了，他是把那个清酒，我给他的清酒呢，当做 sauce 去烹调一些东西出来。比方讲，你简单煎一个鱼好了，或是有一点半生熟的鱼什么的那种汤汁这样，然后调一点味噌啊或什么的，或是如果还有酒粕的话，它也是一道料理啊，而且是热的，然后配那个酒好不好吃？好吃啊！我都觉得说，哎，那你这个这方面是能够灵机应变的，但是在台湾就很少看得到，真的。除了我刚刚讲的，我有2个料理师傅，现在一个已经跑到台东了，然后另外一个已经回到香港了。然后其实，在台中呢，我有遇到过一个师傅，他也是可以做类似的东西，但是他其实是会被一些年轻人或者是网络上的朋友们，就年轻人会认为说那种太老派啊，或者是瞧不上眼，因为他的生鱼片就不会是那种从哪边来的什么什么料，哪边来的什么什么料，今天早上从日本过来的，今天什么哪边抓过来的，不是，他就是因为他们很遵守了这样子的会席料理的规范，他那个季节性的鱼就那几种这样子，所以你如果说你抱持着去吃寿司或者是吃高档生鱼片那种心情去吃这些东西的话，你会觉得这家店的菜怎么感觉呃那种也没有那种高级感，但事实上人家做这个东西才是真正的所谓的像一道宴席一样在搭配你的酒的。那你如果不这样做的话，你就只有一个办法，就是去居酒屋。但是台湾的居酒屋就是那菜就那几种而已嘛。但是像我之前在金泽，我有吃过一个餐厅，它那个居酒屋的菜呢就是很特别。然后它其实比较像你说它居酒屋吗？没有错，因为它有卖很多酒。但是它其实呢，它又不像一般的居酒屋，烤一条鱼，然后让你喝很多酒，不是，它就是像我讲这样，有点这样搭配型的这样的会席料理，类似像这样的东西。然后那个酒，每一道菜来，那个酒是配上不一样的酒的。在金泽，现在还没有开，我不知道，因为我讲这个字已经2017、18年的时候的事情了。那时候我还有跟那个这个师傅，这老板啊，他太太还有其他的一些当地的人就聊天聊得蛮愉快的，然后用英文啦，然后后来还跟那个师傅交换那个 Facebook，我还可以查得到这家店啊，当时，但是现在因为很久没有去了，我不晓得他还在不在。但是像这样子的，他做菜真的很用心，然后配上那个酒又是地酒，那才就是地酒配上当地的菜肴。因为金泽那边其实它的那个野菜就是蔬菜很有名，所以他们在做这些东西，包括还有能登牛等等的，还有很多海鲜，这很美味。那整套做起来很美味，你可以点选2、3款酒，或是由他帮你搭这个酒，其实就可以吃得很满足。这才是吃日本清酒的餐酒搭配的精华。它的方法，它的原理就跟西餐在搭葡萄酒是一样的，跟台湾的不一样。好，那回过头来讲，就是做个结论就是说，你如果很难找到这样的餐厅怎么办？或是这种餐厅吃起来可能会很贵怎么办？所以我后来在办这个日本酒的餐酒会的时候呢，我考虑到味道的问题，考虑到食物的多样性的问题，考虑到温度的问题，那台菜是不是也可以拿来配？台菜也有头盘啊、冷盘啊，也有这种中段的什么青菜啊，或者是这个海鲜啊，后面会上炒的啊，它也许前面就上，但是你把它排好顺序，一排好顺序，那个菜也会有建立出那种高低起伏出来。这时候你再配上清酒，你也可以做到类似这种会席料理的
清酒搭配方式，所以我们那时候常常跑去吃台菜，各种各样的台菜，比方讲说像在长安东路吗？还是八德路？台北有一间台湾菜，那名字我忘记了，2个字什么名啊？我想到我再补充上来，那一间的那个店家的料理，因为它有鱼还有什么的，就很适合搭日本酒。而且我讲的是一系列的日本酒，不是说那种一瓶的那一种的。那你要知道说，摒除掉那些大吟酿或者是什么样的概念，只单纯以酒的浓淡来做菜的组合，这样子就可以做成功了。基本上就会吃得很满意了啦。而且日本酒它喝了大概360ml，就是到半瓶左右，全场都嗨了。然后喝到后面，大家就嗨嗨啊，然后就觉得很愉快，那种感觉呢，特别是如果你又在台菜的餐厅的话，因为比较可以喧哗嘛，通常大家就是开始就是拿着酒在那边到处进来进去啊什么的，很有意思。那个就是跟比较拘谨的坐在那个桌子前面，或者是坐在餐桌那种吃法又不一样，所以我一直跟这些清酒的进口商讲说，要把它导引到去能够配台菜，而不是怎么都弄来弄去都去吃omakase，都去吃板前，这样子真的没有办法让清酒发挥真正的威力啊！但是这个就是其实反正也不干我的事嘛，我当时就是负责，我有我足够的这会员朋友们，当时我那个团体还要交会费的。就跟好事多一样，要交会费的，交会费你才可以参加，不管活动或者是我要去请厂商特别帮我们敬酒，我也曾经那个日本酒在清酒了，在酒造面压榨出来到台湾3天就到了，然后因为通关这个以后我再说，就是然后大家赶快领一领，每个人拿到都很新鲜的清酒，而且就只有我们有而已。真的，我可以弄很多张照片给大家看。那些酒，也许你觉得说啊，它又不是14代，又不是什么精米步合多少的，我那个酒更难拿到。好，讲说要补充了，叽里呱啦还是讲了50几分钟了。填土之道有道理，海恩，我理想中的餐酒生活。拜拜。